欢迎收看《环宇全世界》，带您走进全世界。全球各地的观众朋友，大家好，大家平安，我是何荣。两岸大事国际焦点深度剖析，打开视野。透过 YouTube 收看朋友，请您帮我们按赞、订阅、加分享，动动手开启小铃铛。也欢迎您告诉我们在哪个城市打卡收看。当然，欢迎大家多多的表达您的观点，看看现在的局势，您的分析是如何。当然，也别忘了帮我们热推一下。好，来欢迎今天的3位来宾。首先是中华战略及兵棋研究协会的理事长黄介正老师。何荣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另外是美国共和党前亚太区主席方格 Ross， 大家好。还有亚太防务杂志的总编辑郑继文继文兄。何总好，大家好。好，现在中东的局势啊还是扑朔迷离啊。我们说这个美以伊的战争呢，先前讲的2周的停火期限到了，那这个礼拜我们知道川普他又改口了，他说什么呢？他说无限期停火，一直到谈判有结果为止。那原本预定的第2次美伊谈判啊，现在也是一延再延。那终于呢有了一点最新进度啊，这2次谈判有了一点谱吗？周末前，路透社24号的最新报道是，伊朗的外长阿拉奇呢，在星期五抵达了巴基斯坦的首都伊斯兰堡，当然有人这个翻译成伊斯兰马巴德哈。那阿拉奇自己也发了一个 X 啊，他发了这个贴文说，是的。好，那么伊斯兰堡呢，就是上一次这个美伊谈判的地点，所以呢，这次阿拉奇再度的前往，也被外界视为可能是美伊第2轮谈判的积极信号。当然，这个消息呢，也获得了伊朗官媒伊朗通讯社的证实。我们来看阿拉奇的这个发文呢，他就是简单的告诉大家，他去了伊斯兰堡。另外呢，最后特别有这一句啊，是不是有弦外之音啊？他说 ：“Our neighbors are our priority 啊，关注的是在伊朗周边国家。好，那么现在来看呢，对照川普，他也发文。川普在23号呢，他发文，他说呢，美国并不急于结束跟伊朗之间的战争，但对伊朗来说是时间紧迫啊，而且呢，美国并不会在对伊朗的战争当中用核武。约莫在同一时间呢，也看到以色列的防长卡兹啊，透过影片声明说，以色列国防军在攻守方面现在都已经做好准备了，就等美国放行。而首要任务呢，就是彻底的铲除哈米尼王朝，还要摧毁关键能源跟电力设施，瓦解国家经济基础建设，让伊朗回到黑暗时代跟石器时代。现在我们看到这个又来了哈，那么一边要谈，一边又喊打，要来极限施压。最新的报道呢是川普提出了，任何提议都必须包含2大核心条件。他说这是美国的底线。第一个就是伊朗必须彻底放弃浓缩铀；第二就是必须要确保荷姆兹海峡的石油运输自由，绝不容许航行的安全受到威胁。好，那么现在第2次的谈判呢，似乎是有点谱了，但是呢，要让双方坐上谈判桌，有哪些先决条件得先达成啊？刚刚讲的就是这个核心，一个就是浓缩铀，就为什么战争会开打；另外一个就是荷姆兹海峡，封锁或者是阻塞啊，就是被截断的这个问题。这些问题，第一个问题是战争的发起的原因，对；第二个问题是开战的时候没有想到的杀手锏，那这2个问题没有办法解决的话，你算不上和平，那从一刚开始的单方面片面的强力打击，到后来就进入了打打谈谈的阶段了。那么过去我们看到了，它是以战逼降啊，这招没有用，所以现在变成是以战逼和，或者是以打逼谈，就从降到和。对，就是说，既然你不会投降，那我现在就想办法用这个军事压力啊，来逼你上谈判桌，或军事压力逼你会达成一个谈判的结果。那当然了，这个对于任何政权来讲，你说要别人退位或者是放弃他的政权，那个困难度比较高，比浓缩铀还要高。这个已经超乎当初川普自己的所设想的目标了。但是川普从开战一直到现在，他是 moving target， 就是说他到底要达到的政治目的啊，你开太多了，或者是变过又回来。当你不稳定，你的对手不确定你的最后你会谈出结果的那一条线在哪里的时候，他也没办法跟你。老师，我请教啊，因为最近也看到外电报道，是川普政府哈，他们整个团队呢，就是且战且走哈，不断在修正自己的战略哈。那当然，现在看到是
想办法要促成第2次的谈判。可是刚才提到了，川普先放话了，先讲说浓缩铀的问题必须要彻底的解决，另外一个就是荷姆斯海峡嘛，是，就是到目前为止还谈不拢的2个关键呢。对，这就是2个关键，这2个关键无解的话，战事就会继续下去。另外还有个变数，就是以色列说我还可以打，是我准备好了，那个你美国只要那个手一松我就干，那这个东西也是谈判的一个手上的一张牌，就是说你不谈的话，我就放手让以色列再出手，所以现在黎巴嫩那边说也是暂时停火。那现在让双方有一个谈的机会，我觉得上一次谈得太快，我觉得第一轮是双方都没有准备要谈成什么东西。副总统 Vance 去，他又不能示弱，然后他也不愿意背锅，那所以他立场就踩很硬，踩很硬的话是大家各言而至，讲完就散场。上次很快就无疾而终。对，那这一次的话，我觉得也拖了蛮久的，你算日期嘛，对不对？所以这个再拖的话60天了呀。那您觉得这一次第2次谈有没有可能像上次一样，还是谈，最后终于要谈，对不对？谈了以后呢，但还是一样没有结果，很有可能。我觉得我自己的直觉是有进展无结果，就是留给下一次谈判再一次的机会，对，对不对？就是和谈没有丧失这个机会。最后请问，也有看法认为，川普已经在想要怎么样抽身了。他一直在思考他的抽身之计啊。他抽身已经想好几个礼拜了，是别人不让他下车啊。别人是就对手啊，伊朗没有让他停，Bibi 也没有让他停。对，这个他的难处。这2天啊，其实台湾的媒体也有报道哈，就是说在整个中东的局势哈，因为说。美国国务院发布了官方的公告，表示说，面对这个日益严重的地区安全局势呢，正在采取历史性的救援措施。国务院已经开始积极协调包机，而且呢，承诺只要安全条件具备，就会持续争取更多的载运量。另外呢，还将会豁免所有要求公民偿还政府撤离费用的法律规定。哈，简单来说，就是撤侨的消息又出现了，这代表是又要打了吗？上个月4号，如果您有印象的话，美国国务院的助理国务卿 Johnson 曾经表示说，从美以伊战争爆发以来呢，已经有超过17500名的美国公民回到美国。他也指出呢，其中呢，透过国务院的协助啊，撤离的将近有6500人。那大多数其他的美国人呢是自行撤离，几乎也都是搭着商业航班远离战火。好，那现在又传出这个撤侨的消息啊，请教 Russ， 是不是意味着很快又会有军事行动？本来就有军事行动，随时有可能会打。对啊，只要在伊朗没有让步情况之下，我跟黄老师意见有点不同，因为我觉得作为美国来说，本来有2个目标，一个是浓缩铀核物，那另外是远程导弹，是伊朗故意再加一件事情，就是霍尔木兹海峡。因为本来没有这个问题，因为不是关闭的，那后来伊朗决定要关闭的，所以现在是2个原来的终点，那再加上第3点。那伊朗这一招奏效了。但是如果伊朗没有让步的话，那美国就会继续打，这也是事实，所以那美国就不得不呼吁侨民要离开。OK， 那你怎么看这一波的撤侨讯息跟上一次我们刚刚特别提到上个月4号这一波跟上一波的撤侨中间有什么特别值得关注？我觉得是没有，美国国务院或川普政府，他们想避免被批评，你没有帮忙，这是每一个国家的外交部都会碰到的情况。你没有好好的帮忙你的侨民撤离战区了，所以为了避免这个负面的新闻，他们就比较主动来呼吁美国侨民要离开。对。这个撤侨会不会是个烟雾弹？因为有可能吗？我觉得你想太多了。其实我觉得，因为已经战争快2个月吧，打仗快2个月，所以想离开的，说实在几乎都离开。没有离开，可能是因为双重公民或在那边有亲戚或有业务不能离开而已。但是虽然。很多时候机场是关闭的，不管是哪一个国家，沙烏地阿拉伯、阿联酋等等，有时候机场是关闭，
不能起飞。但是很多时候在最近几个礼拜、6个礼拜，机场是开放，飞机还可以起飞了，所以想离开了，几乎都已经离开了。不过最近这一阵子以来，这个战事的发展哈，确实看到美国有点打到就是说捉襟见肘的感觉哈。纪文兄，我请教你啊，因为川普他说，特别呢在这个礼拜他已经强调一件事情，他说要全力的来打击啊在荷姆兹海峡布雷的船舰。那《纽约时报》也报道说呢，虽然说伊朗的海军啊最近遭到了重创，有很多艘的舰艇啊、港口设施啊都受损，但是革命卫队的海军呢还有一个秘招，就是蚊子舰队。那些蚊子舰队就像一些小的快艇哈，因为他们分布在波斯湾沿岸、海上洞穴或者是隐蔽在码头啊，持续的部署当中。然后他们用的方式呢是用高速小艇、微型舰艇还有无人机继续的维持战力，构成不对称的威胁，类似打游击。啊，《纽约时报》也评估呢，战争爆发以来，美国已经消耗了大约有1100枚为了本来是为了要因应跟中国大陆可能开战而制造的远程隐身巡航导弹，而且现在呢，这个飞弹呢已经用到呢剩下接近这个剩余库存的总量。而美军呢也发射了1000多枚的战斧巡航导弹啊，这个数量大约是目前年度采购量的10倍。另外，根据美国国防部内部评估，还有国会官员的说法，说战争当中光是爱国者拦截导弹就使用了1200多枚，每一枚的飞弹成本超过了400万美元，还有1000多枚精准打击跟陆军战术导弹系统，也就是 ATACMS 这些陆基导弹，飞弹库存水平现在降低到令人非常担心的低点。另一个最新消息，俄罗斯的消息报网站他们报道说，美国对伊朗的军事行动总成本现在已经超过了420亿美元了。简单来说，就是战争的花费非常惊人。但我要问的是，用了这么多的飞弹，包括刚刚讲说战斧啦、爱国者啦、TACMS 啊，这些交叉运用之下，为什么到目前为止，美国还是打不出一个像样的成果啊？其实这个原因是多重的哦。我觉得有一点类似俄乌战争。那俄乌战争打到现在4年多，俄罗斯也发射上万枚的各类型的飞弹，包括弹道飞弹、巡弋飞弹，甚至高超音速飞弹等等。但我们看到乌克兰有屈服吗？或者整个被打败？没有。确实对乌克兰产生极严重的破坏，全国很多地方焦土。但是我们发现乌克兰还是停下来。其实这场战争，美以伊战争和俄乌战争其实有高度的雷同的地方，就是那你发射那么多的飞弹，但对手在地理特质还有它相对广袤的领土，那另外它还有地理它这个在地者一个优势，特别是我们注意到伊朗不是第一次面临战争，过去几年，那它常常处于战争或接近战争的状态，尤其是2025与以色列这个12日战争，可以说已经是先进行一次不对称战争的预演，包括他自己遭受以色列各种精准远程攻击，他如何残存下来，如何利用自己不对称的武器对对手进行有力的反击，而且重创对手。对，其实我们发现这次美以战争几乎就是12日战争的翻版，只是规模更为扩大。也因此美国在有限条件攻击伊朗的状况下，复制12日战争的整个过程和结果也不足为奇因为很多战争的条件还是一样，就从经验中学教训嘛。对对，特别是美国基于说之前好不容易从乌克兰撤军，阿富汗撤军、伊拉克撤军，他已经有一个底线，就是我不再派地面部队，特别是不轻易派地面部队再卷入中东的冲突。在这个状况下，他只能用昂贵的各种飞弹系统进行消耗。所以你觉得，像刚刚讲说，不排除谈到一半，甚至还没谈之前就可能打了。那打的话，还是像上一次一样，就是大规模的空袭吗？我认为空袭还是它优先的选项。那美国我们知道，它又调集一些资源，包括3个航母打击群，那另外它还有一个不得不为，就是底线思维，就是非必要派陆战队进行地面战，打伊朗的一些离岛或者一些重要的一些岛屿。但我认为美国绝对是被逼到墙角，不得已，我认为才会动用这张最后的牌，地面部队。但优先的牌一定还是利用它空中的打击力量，包括各种战机、各类型飞弹、
各种无人机，对伊朗的现有或者残存他认为的目标进行打击。但我们知道，这种攻击其实有很多盲点，特别是现在战争，其实战场上充满着诱饵假目标，也因此那再加上这个伊朗它本身之前战争的准备有很多地道的一些攻势啊，然后进行大量的疏散，还有它的马赛克作战这样的一个模式，其实都让美国和以色列难以这个一网成擒，被迫进入长期消耗这样的一个消耗战的模式。但我认为，就整体未来来讲，即使开始这个重新这个互攻，它的模式可能和之前相比，基本上没有什么太大的不同。那目前整个态势来看，美国似乎是陷入了伊朗的泥淖当中哈，所以其实你看到这个美国总统川普呢，在被媒体问的时候，他就拿这个越战当做比例，他说越战都打这么久了哈，这个伊朗的时间这样看起来还算短的，但是美国真的有办法像是越战再承受一次像是越战这么长期的战争吗？而且现在还面临的是一个更严重的考验，就是盟友并不相挺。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中美互动牵动全球，美中竞争，地缘争霸，外交、军事、科技、经济，多元观点，权威分析，一同掌握2026全球新秩序、新赛局。每周6日，寰宇全世界带您走进全世界。好，持续来关心中东局势啊，美以伊战争是不是也间接的影响到了美国跟他的盟友之间的关系呢？根据路透最新的报道说，五角大厦内部流出的一份邮件表示呢，美国政府正在考虑对那些在美伊战争中表现不利的北约盟友要来进行严厉惩罚哈。最新已经传出有2个国家，今天也看到有报道出现，包括呢说要考虑暂停西班牙的北约成员国资格，以及呢要重新审视美国对英国拥有福克兰群岛主权声索的立场。所以现在先锁定的是西班牙跟英国这2个国家。但美国到底不满什么呢？文件当中指出啊，美国对部分盟友不愿意或者是拒绝提供所谓的 ABO 啊，这个 ABO 呢就是 Access Basing Overflight， 也就是呢开放进入驻军和开放飞越权的这个态度呢表达不满，也直言ABO 只是北约最基本的要求而已，结果你连这个最基本的要求都不愿意答应。好，那么 Political 政治新闻网就披露说呢，白宫甚至拟定了一份类似要区分什么乖孩子、坏孩子的这个北约国家名单看看哪些国家是属于乖孩子，哪些是属于坏孩子啊。那所以呢，美国就可能从被认定是坏孩子的国家当中来撤回美军，联合演习被取消，或者是呢把军售转而提供给这些他们认定是好孩子的北约国家。所以我们特别对照了2家媒体看得出来这个消息可信度并不低。请问黄老师，就是北约不满川普这个没有告知盟友，因为当初也特别不满，表达他们的不满是说你没有告诉我，你就对伊朗径自跟以色列就对他们采取军事行动。那现在呢，就选择按兵不动感觉上就是一副不挺的样子。但川普老大不爽啊。那可是这真的是北约盟友现在不断在强调说，就是因为你当初开战的时候你没有告知我们，有这么单纯吗？还是背后还有其他的原因？这是一个蛮关键的，因为日本首相高市早苗到白宫也当面跟川普讲说，你事前没跟我说一声，就动手，所以揶揄嘛。所以不只是欧洲的盟国，那个所有的盟国都连东亚也是都因为是盟国，但是又感觉到非常意外。对外交上面我们很重视，就是 no surprises， 应该要知会，你要先打招呼这一点。那另外一个这个。Ross， 不好意思那个其实还没有打伊朗以前，很久很久了，就有很多人说做美国的朋友比较辛苦，做美国的敌人比较过瘾。那川普又有这种人格特质，这是第2点。第3个最重要的原因就是除了你事前没讲，问题这种对中东的用兵，其实欧洲很多国家有一个很害怕的，就是中东的难民。就是说你打仗让人家活不下去，大家外溢你不管俄罗斯也是，或者是中东地区周边的这些国家，周边国家只要有动乱，大家就往你国家跑。那欧洲又是很讲这种所谓的这种人权价值
然后他就收了难民以后，变成国内政治一大堆的问题，也有经济负担。所以不管在军事战略上面，或者是实际社会上面问题，现在欧洲蛮弱的啊。那他们被这个副总统 Vance 或者是总统川普瞧不起啊，也是有一定的原因。欧洲啊，其实在冷战结束以后懒散惯了。他们休假的时间比美国人长，对，社会福利比美国人好，那慵懒，比美国人工作的勤奋度也稍微低，那在这种情况之下，所有事情都依赖美国，然后讲得很漂亮，跑到台湾跟我讲一样的事情，说我们北约不能没有美国，没有美国的话，我们北约撑不下去，这个让我们台湾听起来觉得也有一点刺耳。所以老师，您觉得有一个根本性的问题，共同防御条约，就是尤其北约之间成员国彼此之间的默契可以适用在这一次的美伊冲突吗？说得通吗？那要看怎么解释这个条约。如果说是共同防御，那很多北约国家会说，当你任何一个国家被攻击的时候，视为对集体的攻击，所以北约基本上叫集体防卫嘛。Collective defense，那问题是你是打别人啊，集体防御跟集体干人不一样啊，而且又没有知会啊，对，而且事前没讲，然后等到弄了以后，你告诉我说我要用这个基地，或我要借道而过，那个其实古今中外有很多借别国去打另外一国的借道而行的，那人家借不借就变成很不容易处理的外交。了解 ，Ross 怎么看？我刚看了一直在摇。这个根本不是北约第5条的问题，因为美国没有向他们有这个请求啊。那美国是因为我们长期来是好朋友，不管是德国、法国、意大利或其他的北约盟国，美国认为我们一直以来就是2战之后，我们美国是好朋友，或工厂国家90年代加入北约之后，美国也是他们的支持者，不管是什么 Poland 或其他的东欧国家。那美国认为因为我们是你最好的朋友，那我们需要你帮忙的时候，你们应该是帮忙。但是美国没有，因为美国身为北约的一份子，却没有先知会北约，他要对伊朗。这个川普的逻辑是他跟搞事张淼讲的，在白宫讲的是一样。我哪有可能先告诉30几个国家，那就这个秘密就很快会出来，对不对？对了，所以事先告诉他们是不可能，真的不可能。我了解你讲的，但是没打招呼这件事情那个对于很多国家来讲，因为我们有一个名词常用嘛，叫 coalition of the willing， 对不对？没错。那你因为其实从 Persian Gulf War 就是沙漠风暴以来，那个美国大部分海外用兵都希望不是美国一国去采取军事行动，是大家一起。主要是这个啦，并不是我知道军事本来就有机密啊，我通通都跟你讲了，我怎么对？但是其实都不管是川普、Hegseth、Rubio， 就是整个团队，他们的想法是，其实我不需要你 Bulgaria 或其他的小北约国家排兵，好，你讲这边但是美国的想法是，对，我需要像你刚刚有提到，就是使用你的基地等等。对美国来说，对川普团队来说。其实我对你有这个要求，不是那么过分，好不好？我的讲机要天威哦，加油，有什么问题？现在就是说，美国的盟友现在出现一个问题信任的问题因为呢，到底盟友怎么想？我们来看中间这边屏幕中间这边有想说，法国总统呢，马克宏他曾经劝川普，他说他最近他劝川普说，想认真做事的时候，不会天天改口或是过度发言应该保持冷静。你冷静一点那北约价值呢，在于成员之间背后的信任，他点出了 trust。OK， 然后另外他说，不想依赖于其他国家的主导地位，比如说中国大陆，当然也不想过多的暴露在美国的不可预测性之下。这是呢，他到韩国进行国事访问的时候在介绍跟这个台下的学生分享了这一段。所以我要问的是信任问题，美国的盟友信任问题出了问题你怎么会把 Macron 跟信任连在一起？
这个跛脚总统，他剩下的时间一年左右。美国我告诉你，将来1年，不管你在节目多少是替 Macron 的话，我会一样回答说 Nobody cares anymore， 因为他快要下台。你的说法其实跟川普所以川普真的是，川普已经根本不在乎 Macron 说什么，而且 Macron 他快做10年，对不对？他一直提我们欧洲国家对国防我们要怎么样？我们要有北约以外的共同组织、共同团队等等。都没有做到，而且他国会也没有什么自己的国会也没有什么支持，对不对？所以他对这些国际议题讲什么，其实川普还有川普的团队已经完全不在乎，已经是看破手脚 ，completely irrelevant。就他真的，而且他已经也是没有欧洲的这个外交国防议题的主导权。几年前可以说他有了，但是他已经是没有。即便如此，他也点出了欧洲盟友对于美国的信任出现了问题，出现了动摇。那现在在军事方面呢，纪文雄，我请教你啊，因为我们看到美军的布希号核动力航母已经开到了中东的海域那显得说这个美军现在中东这个地方呢，已经出现了罕见的3个航母打击群的庞大阵势那我们现在提到北约这个部分呢，其实北约的秘书长吕特呢，他发布北约2025年度报告的时候呢，我们就看到32个成员国国防支出总额是突破了1.4兆美元，比起2024 1.33兆美元是持续成长的。另外，前北约军事委员会的主席就是北约秘书长首席军事顾问鲍尔上将他是一位海军上将，他曾经估算，包括最近加入北约的芬兰，还没有加入的瑞典北约动员的兵力规模可以到350万。那另外呢，像是核弹头英美法3个加起来可用库存大约是5000到6000枚。美国有11艘核动力航母北约呢是大概有16到20艘。要问的就是说，北约看起来好像是兵疲马困那这个到底北约的实际战力我们怎么去评估？北约的实际战力，我认为就俄乌战争开打以后，他们才开始重视如何让他的军事能力赶快来加强，再进行大幅的强化。在此之前，我必须说，他们荒废了20多年，尤其是很多国家军事工业不断被弱化，和很多像美国一样去工业化，它做得非常的彻底。尤其是北约好几个传统的强国，军事工业强国，像瑞典，以前还可以自己研制战机。现在瑞典还有能力自己研制战机，当然没有，大家只能把原有的战机修修补补。那坦克工业也是一样，英国的这个主战坦克的生产线早就已经结束了，是，他要生产新的，可能还要和德国一起联合。我刚才讲的几个案例，就是传统欧洲强国目前在军事工业所面临极大的问题。也因此，俄乌战争以后，虽然很多国家纷纷把国防预算增加，有的还要进行扩军，但大家赫然发现，他所仰赖采购的许多新武器装备，其实并非欧洲产，而是由这个美国，比如说 F-35买爱国者，等等。那另外，那美国的某些盟国，比如东亚怪物房里面的韩国，这几年它的军事工业在北约国家的出口额度就很高，比如 K9 自走炮，这个 K2 主力战车，那波兰就买了一堆，那像其他像芬兰、挪威，好几个国家也买了韩国做的自走炮，这说明了什么？说明了欧洲的军事工业在几十年的不断弱化之下。他要在短时间内要达到这个军事能力大幅强化、快速现代化，这个目前现实上很难。也因此，我认为欧洲在俄乌战争的刺激下，虽然他花了大把预算，但你要恢复达到让美国满意的水准，我认为至少要5-6年以上的时间。对，特别是美国目前也限于它武器装备生产不及。自己因为美以伊战争或者之前这个以色列和这个伊朗的冲突，需要大量的新武器，自己生产不及，也因此更难以供应北约国家的需要。也因此，北约看似强大，但其中大部分的水分都是由美国
所充实的，自身的实力其实是虚弱不堪。你刚刚点到一个重点，是过去一直以来都是以美国为主力哈，是仰赖美国作为老大哥哈，帮着大家保护大家。但是真的没有想到有一天，这个老大哥竟然会出了一个像川普这样的领导者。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中美互动牵动全球，美中竞争，地缘争霸，外交、军事、科技、经济，多元观点。权威分析，一同掌握2026全球新秩序、新赛局。每周6日，寰宇全世界带您走进全世界。好，刚才我们说呢，美伊第2轮谈判要登场之前呢，看到了川普他特别强调有2个非常核心的议题，第一个当然就是呢。核农缩铀的问题，第2个就是荷姆兹海峡开放安全航行的问题。那他也下令呢，说美国海军因为这个礼拜听到他说，他下令对任何在荷姆兹海峡布设水雷的船只，就直接击沉，而且强调这个行动不得有任何迟疑。他特别发文指出呢，不论是船只规模大或小，只要涉及布雷行为，都会成为美军攻击的目标，而且强调美方在荷姆兹海峡水域是完全掌握局势。根据 CNN 的报道呢，美军的选项特别着重伊朗在荷姆兹海峡、阿拉伯湾，还有这个阿拉伯湾南部跟阿曼湾周边能力的动态打击，针对像是刚刚提到了小型快速攻击艇或者布雷舰，或是其他不对称资产的潜在攻击。因为这些潜在资产呢，曾经让德黑兰当局呢有效的关闭关键水套，当作对抗美国的筹码。但是现在说要一一的来击沉这些布雷的，不管是大舰小舰小艇老师，我想请教一下会不会说得容易，但做到非常困难？就军事科技上面来讲就是从直管通勤来看侦测。美军要找到这些船不难，即使是小船，要看得到那也打得到，美军是可以做的。换一句话说，就美军的指挥管制还有技术上面来讲，我觉得不是问题。可是另外一种说法就是，如果很多船同时在布雷，你也会有遗漏的。当然，我们不想要去把这个问题更复杂化。关键在你如果是打这些布雷的船，是不是可以打完？有没有震慑效用？你打了一轮以后，所有出去也都被打掉的话，有没有办法说，是不是伊朗就说那我就不做了？还是说他跟你耗？就效果是怎么样，对不对？对，就是真正效果，你看不看得到？看得到，打不打得到？也打得到。对。然后现在美国也不会用很贵的这个载台或者是武器去打那些便宜的船。那所以美国自己 UA 就是无人打击系统，这个还有它的卫星，就是美国手段多样了。反正就是烧钱嘛。照刚刚那个我们的数据来讲，美国一天就是7.5亿美金。每一天高的一天10亿嘞，对啊，10亿，你这样丢嘛，就是1 billion。你大概因为当初打伊拉克也是1 billion 一天，那你说国家有多强，可以一天烧10亿美金这样一路跟你烧，那就表示他真的很强。只是说美国也有很多回响的，就是说我海外用兵，等于是一直在耗损自己的真气嘛，那你被别人超赶。你当然会有压力。川普会这样强调，是因为他真的是被水雷问题困扰了，对不对？因为荷姆兹海峡没有打开的话，确实是一个问题。那水雷不是说那个军舰找不找得到水雷，是商船不敢走。没错，商船不敢走，运费增加。对川普来讲呢，是油价的问题，是民生物资的问题。对，因为这个问题最近这个华盛顿邮报就独家披露说呢，根据美国战争部国防部他们的评估啦，彻底清除伊朗在关键航道，就是荷姆兹海峡这边布设的水雷你知道时间多久吗？大概需要6个月。扫雷的工作呢，还得等到伊朗战争完全结束之后才能展开。那什么意思呢？就是意味着中东冲突的经济影响可能会持续到今年底，或者是更久。
所以也看到了这个油价就受到了波动呢。美国国内油价恐怕真的很难在11月初，其中选举投票前回降到战前的水准。最近看到这2天的布兰特原油期货价格大概在105到106之间呢。而且根据这个美国汽车协会22号所公布啊，美国汽油平均价格大概是每加仑4.02美元。在开战前呢，2月份则是2.98美元呢，涨了快2倍了哈。那另一方面呢，伊朗半官方媒体呢，就是塔斯尼姆通讯社率先报道，伊朗国会的副议长他表示，从荷姆兹海峡收取的第一笔过路费，现在已经正式的存入了伊朗央行的账户。言下之意呢，这样看来就是说，只要伊朗没有完全失去控制荷姆兹海峡的这个权利啊。继续收过路费的话，把美国持续拖在荷姆兹海峡这个议题变成一个无限轮回当中，那就很可能就会造成川普像刚刚提到那个蚊子舰队一样，就是一天到晚就是让你就是不得安宁、不得其扰。我简单的说，如果伊朗继续坚持我们要收这个过路费，那美国就会继续打仗。真的就这么简单，这是川普不能接受的一个情况，所以要看伊朗怎么决定了。那当然，川普是非常非常担心油价或民生物品的价格上升的情况，一定会影响到选情，所以他真的是很担心这个问题。但是如果伊朗没有在核武远程导弹、荷尔木海峡等等这3个关键问题没有让步的话，那也会继续打仗。我认为川普已经决定了，他是把这个解决伊朗问题比选情还优先了。目前看起来是无解吗？你觉得荷姆兹海峡开放问题？因为刚刚特别提到2个前提，一个是浓缩铀的问题。那当然，这是川普设的底线，这是他在谈判前当然先把所有底线先跟你讲，但也不见得是底线。可是荷姆兹海峡开放的问题，这个有一个不确定性的地方，那是什么呢？那是伊朗领袖有多愚蠢，很愚蠢啊！本来美国认为，只要你在核武跟远程导弹让步，我让你继续执政。民主问题、人权的问题，美国真的不敢设，川普真的不在乎。然后没想到伊朗领导者会继续做很愚蠢的动作，比如说攻打周边国家，那就让周边国家当然非常生气了。那另外关闭荷尔木海峡，这是一个很愚蠢的决定了。所以这个真的是很难预测，他们会我说伊朗领导者会继续做很愚蠢的决定了。可是这个愚蠢的决定，现在就让川普陷在一个泥淖当中，没有办法拔出来。所以川普也是越来越坚定了。那本来我们很多人认为川普会踏够，对不对？但是好像像我刚刚说的，他真的是决定这些战争目标，他不会放弃，只是要牺牲选情。我觉得他越来越坚定，但你现在看到是伊朗的摆出来的一个态度，其实就是我不怕跟你继续拖下去，只要我拖下去，就是陷到一个无限轮回当中。其实最后吃亏的不见得是我伊朗，有可能是你美国哈。那有几个真实案例哈，是包括像一些报道哈，我们来佐证一下刚刚提到的一些讨论的部分。像是伊朗半官方媒体啊，塔斯尼姆通讯社他们也证实说，革命卫队哈以违反海事规则为理由呢，在荷姆兹海峡最近扣押了2艘货轮，而且呢把这个货轮呢就送到了伊朗沿岸。路透社也分析说，伊朗把美国封锁伊朗港口的手段现在视为是战争行为，也强调呢，只要美国持续封锁，伊朗就不会解除荷姆兹海峡的管控。这感觉好像就是一个轮回嘛，就是你指控我，我指控你哈。那到底是谁的错呢？那美国这个英国国防部哈最近也表示，英国海军潜水员正准备在荷姆兹海峡进行扫雷的任务。另外，德国海军司令官呢也表示说，在扫雷任务中，那我们在特定的区域发现有水雷，我们会清出一条路让商船通行。看得到各国也都想办法要着手进行清雷的工作。可是这种你扫雷我扣船的情境，算不算是一种准军事冲突？还是说只要没开火就不算？这要怎么去定义啊？其实这绝对是一个
这个标准的准军事冲突，而且它是游走于这个战争边缘的一个灰色地带的一个行动。但是看伊朗和美国之前就是大打出手，我觉得以他们现在只是暂时停火的状况来看，这也是刚刚好而已。那最多再恢复原来这个停火无效，继续开打。对，但是我认为就英国和这个德国是否在此时此刻会派船或者人员进入荷姆兹海峡进行扫雷，我个人倒是有很多问号。毕竟目前这个地方属于战区，而且英国和德国并没有宣布说要参加这个美国这种打破荷姆兹海峡这种封锁行动，或者大剌剌说我要进行扫雷行动。而且即使进行扫雷，就现有的状况来讲也不现实。毕竟你扫了雷，伊朗可以继续布雷，甚至你扫雷的船舰或人员在处于伊朗，包括这个自杀无人机，各种这个小型蚊子舰队的快艇，你也可以持续受到对方这样的骚扰。因此，此时此刻或者短时间内在战火这个没有完全停止的状况下进行扫雷，这是高度风险的一个任务。对，而且就算扫了部分的航道，那目前处于战火状况，其实也没有意义，它还是容易被伊朗很容易的利用自己的火力投射，继续给予主角。而且我们大家知道只要有一枚水雷可能存在，这些商船包括邮轮、货轮就不敢轻易通过，是因为毕竟对海运界来讲，这就存在高度的风险。没错，你的保费下不来，而且没有船主愿意冒这样的风险。好，我这么珍贵的资产在海上就这样，这个整个被摧毁，这个是无法承受之重哦。因此，我认为现有的死局除非美国和伊朗他的谈判有获得进展，否则这个死局就是伊朗还是这个进行一个封锁，或者最新的就是美国扣伊朗的船，伊朗也扣其他国家的船，就双方的船越扣越多，那整个世界都付出代价。而且大家要注意这不是只有美伊和荷姆兹海峡的问题，全世界胡塞武装曼德海峡会不会也重新复制这样的场景？这个是让大家最害怕的一点。对，像包括最近通路费这个印尼不是也讲说这个考虑嘛？当然这个不可能嘛。但是英国不只有美国的压力，也有保险业的压力，要派船过去，因为这个海保的集中在 London， 就是集中在 London， 对不对？所以英国政府真的是有这个压力啊。英国也很急啊。不过刚刚提到火力投射就是令人想到另外一个问题就是说这个会不会真的到最后停火结束的时候，撤得最快的可能是美军的舰艇呢？因为他们都在这个有效的打击范围内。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中美互动牵动全球，美中竞争，地缘争霸，外交、军事、科技、经济，多元观点，权威分析，一同掌握2026全球新秩序、新赛局。每周6日，寰宇全世界带您走进全世界。欢迎回到寰宇全世界，我们继续来看美伊冲突会不会影响到5月中旬习川会的见面呢？现在大家也在关注不过倒是可以看到是中美两国的元首呢，已经在中东问题上面提前交手了。那针对川普在24号，他又最新抛出了一个震撼弹这个有报道指出呢，他说他宣布要对中国大陆一座大型炼油厂，还有呢大约40家涉及运输伊朗石油的航运公司以及油轮，祭出严厉的制裁。进一步的对伊朗的经济施压手段升级。而在中方这边呢，则看到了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在北京最近接见阿布达比王储的时候呢，暗批美国，他说不能够让世界倒回丛林法则。中美元首在5月中旬先见面之前就已经各自出招，但是他们各自要的是什么呢？在经济方面呢，我们看到最近美方的贸易代表 Grill 在22号的国会听证会上面，他表示说呢，美国正在寻求中国大陆在大豆以外对更多的农产品项目做出采购的承诺，那并且希望呢，在川普下个月访中期间可以得到具体成果。
而中国大陆最近1年对美国大豆采购已经呈现阶段性回温。2025年的前10个月，从美国进口大约有1600万吨。不过呢，在川普跟习近平去年10月底在釜山会谈，达成了关税停战协议之后，中美贸易关系缓和带动之下，中方从2025年底到2026年年初，再启动了一波新的采购，那累计增加的量大约是1000到1200万吨。目前以国际大豆行情每一吨是大约400到550美元来推估的话，这一轮中方的采购金额大概是落在50亿美元左右。不过整体来说这个中国大陆对大豆的进口现在还是以巴西跟阿根廷为主，就美国大豆的进口占比呢是维持在低档的。好 ，CNBC 最近有一个调查，就是经济调查，它显示呢，川普的施政不满意度升到了58%，他的民意支持度呢，最新的民调结果是掉到30%左右。对川普来说呢，其实钱最重要，再来就是位子最重要，另外就是面子波德为了位子，可能面子可以先摆到一边，因为他常常会调整他的说法。不过 Ross， 你觉得，因为我们一直提到，你也常常也提到说，这个期中选举还早，不过现在看得出来，不管从民调也好，从目前的局势也好，一直拖下去，对期中选举共和党的选情一定不利。这个也是川普一定会去 concern 会去关心的。好，重点在于说这次的习川会5月中旬，川普到中国大陆去访问，谈的焦点，我上次记得你也说经济会是贸易绝对是重点，所以讨论大豆农产品采购，如果真是如此的话，那所以地缘政治的风险就摆在一旁，不重要了吗？地缘政治方面，我觉得川普还有团队认为我们没有什么要跟习近平实质讨论的地方。那知道会议的时候，中方一定会提到台湾这个议题。那美国应该会说，我们 policy 我们政策是没有任何改变，按照上个公报台湾关系法又向保证官方说法都会一定会有官方说法，而且川普不想谈太久了。我说台湾议题，川普明显不想跟淡化。OK， 我们政策没有改，我听到了，我们政策没有变，好，下一题。但是对川普来说，没有什么下一题，因为唯一的他想讨论的议题是你要买多少农产品，多少架波音科技等等。他希望，所以我常常说，除非上飞机前中方没有答应川普在北京的时候有什么实质贸易方面的购买的宣布的话，他就不去了。对不对？所以这个对川普来说最重要的就是这些。那其他的什么地缘政治的问题，川普不会想跟习近平讨论，比如说缅甸内战、乌俄战争，因为川普认为乌俄战争是我要去解决，我要当调停人，我要获得 Nobel Peace Prize， 对不对？他不需要中国介入啊。那伊朗是一样，只要中国没有输出武器到伊朗的话，那其他方面的就是其实川普认为这个也是我自己解决，或周边的波斯湾国家来帮忙，或欧洲，因为我们刚刚讨论，川普也希望北约国家可以提供一些协助啊。但是对川普来说，这个议题我不需要中国的帮忙。就简单来说，对于地缘政治风险，所以他在那边的时候，他只要达成经贸目的就行。经贸目的为主啊，不想讨论什么地缘政治议题。的确，最近这2天也看到一个，就是有一些动作哈，就是南华早报也引述了知情人士的报道，在川普在5月中旬访问中国大陆之前最近这2天，川普的亲密盟友就是美国共和党的参议员戴恩斯，下个礼拜呢会率领一个跨党派的代表团到北京访问。那可以见得呢，这个川习会确实是箭在弦上啊。不过像 Ross 讲不到最后一天你不知道它会不会有改变，但种种迹象也显示，应该是有可能如期的举行。那淡江大学两岸关系研究中心主任，也是常常来上我们节目的张武岳老师呢，他就研判，他说呢，川习会在谈相关采购的过程里，可能会谈到台湾。Ross 刚刚讲说会谈到台湾，好，那包括美方是否持续对台军售，还有美台高层的互访，以及美国立法与行政部门进一步提升与台湾关系等等。不过张武岳老师认为呢，并不会对于台湾的主权有很大的伤害。另一方面呢，民进党立委王定宇他则是指出他说前美方国防部高层官员
警告立法院长韩国瑜说，如果没有在川习会以前通过军购预算，就会付出惨痛代价。黄老师，我请教，美中元首会谈，刚刚 Russ 已经讲了啊，一定会谈到台湾，不是在谈大豆，但大豆是重点，而是呢不会谈到台湾，也不会谈到军购吗？怎么可能？当然，中美就是川普他要谈的东西，我同意 Ross 的讲法，贸易协议啦，这个双边的这个顺差逆差的问题，芬太尼的问题，大豆就是可以帮助他 local 选区的这些中国的采买，这个是 Trump 的 priority。我觉得他是以达到经济目的为 priority， 其他的政治问题也解决不了，尤其是台海问题。你有没有换一个说法，也都没解决问题。没错，有没有换一个说法，也不影响美国对台军售。所以也许我觉得川普他觉得，如果我改口一下，可以拿到很好的经贸上的实质利益。我讲讲没关系，反正大家都叫我 Taco， 我等我回去以后再说。那会不会影响到对台军购的项目？项目我觉得2月4号习近平在电话里跟他讲说，希望美国在对台军售事务上面要谨慎他审慎，主要的目的中间有一部分项目是可以使台湾，如果投射器是在那边，如果里面放的弹是有不一样的话，是可以将火力打到对岸的。那这个东西对中国大陆来讲，他当然不喜欢，当然不希望台湾具备这个能力。另一个层次就是他觉得台湾敢不敢就是说你敢不敢真的就打到对岸去？打到对岸去，后面就是升高嘛，就一直升级，大家互相加码，很可能就不能停手。对，其实中国也有要跟他要的，包括科技制裁要稍微减一点。那双方现在嘴巴都很硬。但是呢，眼神都很缓和都希望可以谈，然后这个表示欢迎。王毅在两会后说是中美关系的大年，对不对？然后这个现在又欢迎这个 Cordell， 就是 Congressional Delegation， 到中国大陆去访问，对，铺垫的都不错了。所以如果真的谈到军购，项目会是重点哈。那这个项目。这次的美台军购当中，最重要的项目，金文雄带我们观察一下。就是就账面来讲，包括这个60辆这个 M109A7 自走炮嘛，必须说这是第一次美国对外输出这种先进自走炮，连北约盟国都没有因此，如果说预算通过，台湾是第一个采用这一型炮先进自走炮的这个非美国的其他国家。那另外就是最重要的就是87套海马斯系统。还有大量的导引火箭弹，以及420枚陆军战术飞弹系统。我认为这是一个重点，就像刚才黄老师讲的，因为这个飞弹的射程虽然300公里，但它已经打到福建当面，这个台海当面福建的一些重要目标。而且根据国防部这次对于立法院所进行特别军购预算缩减，就是在有必要的时候，国军会把火力覆盖在台海当面，就是对于港口。部队集结区还有一些重要目标实施打击，这是官方说帖上第一次公开，国军会用这种方式来进行整个台海防卫更凸显这海马斯搭配战术飞弹它的重要性。其他还有大概20万架各类型无人机，但无人机里面其实国军未来会采购类似伊朗见证者136这个空中小摩托类似的自杀无人机。那我认为这个对国军那未来打造不对称作战能力来讲，这是有反守为攻，而且可以大量消耗解放军高价值昂贵飞弹，类似伊朗这种不对称打法，可以有类似的一个场景。也因此这一类武器结合这种所谓的低成本巡弋飞弹，是国军在这个特别军购预算